我拿个棍子叫它一下。呀！我是小丹，这个地方是以前我们种那个板栗树的，种了好多板栗树，好几年了都没有长出那个果实。今天我们就过来把它全部给清理掉，就这样，拿油锯来我们把它给锯掉，然后把这一块弄干净。过几天我们拿那个沙蜡树把它送到这个地方，因为那个沙蜡树的话，最近的话那价格比较高，也是有点时间。然后板栗呢送在这里也是浪费，第一个它不长不结果，第二个就算它结果了，那个也卖不了几块钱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是来这里就是开荒吧，开荒把这一块给清理了，然后顺便挖几个坑，明天把那个沙蜡树给带过来，就可以送了。看我们锯这个树的时候，发现有一窝蚂蚁在上面。这种蚂蚁不能用手去摸的，否则它会咬你的，一大堆就上来了。现在我们这个油锯有点不给力，现在给它磨牙，把那个牙磨得利一点，马上就可以干活了。现在到中午了，我们要煮点面条吃，因为离家太远了，有个3、4公里，我们也回不去了。等一下吃饱了还要干活。进不了。这个这些不可以，这个对。哎，光老后晚班啊。不拉的有呗，不拉有。军疗。现在面已经吃饱了，我现在在这里休息个半个小时，等一下就去干活了。视频就录到这里，喜欢三林小谈的话就点个关注、转发、评论，谢谢。